东举得直挺挺，抢着答题拿奖品。远东摊位前气氛热络，但才刚传出部分航班停飞，旅展上照样办活动，刺激买气。你们今天现场活动是不是只有促销？我们就只有在推销我们的社群。所以没有在促销这条路。柜台人员澄清，现场没促销，只有推广宣传。但紧邻在隔壁的旅行社摊位却还在销售停飞的新细线行程。但问题是，钱你付给航空社，你不肯不动，你懂意思吗？头已经洗一半了，旅行社也很无奈。这套行程卖的是六月，担心远航又跳票，特别注明只是暂定，备注若因航空公司或不可抗力因素变动包机航班降落城市，造成行程变更，不另行加价减价。目前只确定新细线五月底前都会停飞。遇到吗？遇到再说吧，不敢呢，因为总知道六月会不会也是这样。你们这个票最近卖的状况有没有受到影响？一定有的啦，没有是骗人的，一定有的啦。行程机票几乎没人买，民航局19号周末下午紧急召开交通部、观光局和远东航空四方坐下来谈。Cancel 不代表停飞。所谓的停飞，我觉得是有点好像这个公司关门的意思。我想六月我们没有什么太大变化，因为六月份呢，照我们原定班表里面，就是在我们被允许的飞时里面去飞的。耗时3个多小时会议，远航承诺旅客迁转及滞留费用会合理补偿，信誓旦旦六月不受影响，但五月班次取消乱已经让出游的游客一团糟。三立新闻马正豪、曾家轩、SNG 小组台北报道。